今天做了孩子们心心念念很久的里脊肉夹馍，完全和早餐摊的一个味道，太香了。主食是丸子汤，有孩子最近咳嗽，还蒸了点梨润润嗓子。好吃的没？挺好吃的。姐妹们又要开始做下午饭了。有时候啊，我不知道做啥饭，就问我们学生。昨天我问他们说，我说你们想吃啥？然后娃想了半天说，阿姨，那个我们学校门口那个里脊肉夹馍看着香得很，你会做不？我说你小看阿姨了，你说你们阿姨啥不会做？那烙饼子还是蒸馍，给里面加点猪，可香了。再来点白糖，发得快，一边加一边搅。一般是1斤面粉，半斤水就行了。把水加进去之后呢，这样搅成面絮以后，把面锅揉一揉，揉到了，不管是蒸馒头、烙饼子，香得很。我今天用温水和面的，发得快，应该不到1个小时就好了。应该动一下更好。现在这样稍微厚一点的片儿。加一点食用小苏打。好，可以了，一点。肉嫩滑的关键就是给里面放点小苏打，它起到一个嫩肉的作用，而且就是你加点小苏打，这样泡一泡，可以有效的去肉的那个腥味儿。然后再加点水，给它泡上。泡上一会儿，泡上个10来分钟，加点葱姜水，一般是1斤啊，你就放上个150到200克左右。加上葱姜水，肉比较嫩。再来点鸡蛋清，等一下。调味放点盐、胡椒粉，一点白糖、味精。最后加点淀粉。搅一搅，然后这样再一水，让打的肉馅比较筋道一些，能够感受到这个肉馅咚咚咚的就差不多了。控干水，是调味，放一点生抽，一点蚝油，再来点细的辣椒粉。这个是上色的啊，不辣，看着颜色红是上色的。好吃的关键就是儿童版的奥尔良腌料。这个我吃了2年了，没有任何添加剂，吃的和肯爷家味道是一模一样的。咱们就用这个腌，不用放其他调料啊。多来一点，好的，可以了。哦，要把调料拌匀，这个也要多来一点，一定把这个肉要给它这样，差不多腌上就行了。你试一下，按照我这个方法腌的肉绝对嫩，腌上1个小时。来调一个刷的酱，甜面酱稍微多来一点。再来点海鲜酱，是甜面酱的1半啊，再来放1勺，好，可以了。再来点细的辣椒粉啊，我喜欢放一点，你们不喜欢不放也行。一点白糖，加一点清水，好看。好，把酱倒进锅里熬一下，把酱熬煮开之后给里面加点水淀粉。继续勾。看，熬成这样比较浓稠的，是挂勺的就行了。抹点油酥，这个油酥呢是1勺面粉加了2勺油，好，加点油酥一会儿，它烙出来那个饼是空心的。你得把口缝严实，要不然油酥就漏了。两面都要擀啊，要不然烙出来一边薄一边厚。给饼子上面烧点水，一会儿来点芝麻，香得很。再来一个。今天油炸的太腻了，我就放到锅里去煎一下，煎了也好吃，挺嫩的。看看，这边也看看，看，哇，看，特别的嫩，一点都不柴。包的饼更加软和一点，可以顺着中间淋上一点开水，盖上盖子，一面差不多2分钟。
看一看，哇，这个颜色可美了，看，金黄金黄的，哪儿啊？好的，剪开，就可以夹了。先给里面刷点酱，来点生菜，再来上一个鸡蛋。撒一点孜然粉，我天呐，香迷糊了，姐妹，和我们在外面吃的夜市摊吃的味儿是一模一样的，太香了。看，来一点香油，小葱和香菜。我跟你们说哈，我们学生吃啊，他还要放点辣椒油呢，要不然看着不香。来，快拿个饼子，里脊肉夹馍。好，谢谢阿姨。是，还有梨呢啊，来，你俩，帅哥，大帅哥，拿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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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哟，都掉了，掉了。好吃的没？挺好吃的。对，我吃完给你分半个。要颗，你俩一人半个。